嗨，我是菊爸。经过前一天环球影城的考验，正导立马把奈良的计划改为睡到自然醒，行程上也改为搭配2日券进行城市旅游。一早就自己跑到南波车站买了全团的票券，我则到天王寺周边跑步。大阪持续的高温，行程上尽量就以室内的设施做安排。这天的行程以大阪港区为主，先买了海游馆的门票，确认了可以入场的时间后，再机动调整摩天轮和观光船的时间，是非常弹性的旅游安排。天宝山摩天轮搭乘1圈的时间大约是15分钟，有一般车厢和透明车厢可以做选择。可以俯视港区或是市区，都是绝佳的高度和视野。圣玛利亚号观光船的乘船地点在海游馆旁，使用大阪周游券，只要在开船的前15分钟刷卡就可以搭乘了。观光船是哥伦布发现新大陆时所搭乘的3轨帆船，按照原比例放大，载着游客航行在大阪港中，穿过雄伟的大桥，欣赏沿途港边的景色。海游馆是关西地区最大的水族馆，从顶楼阳光普照的日本森林开始，全馆共有14个展览馆，以广大的太平洋水族馆作为中心，从大海一直延伸到海底，全程走完大约是2到3小时。逛完后就可以到旁边的天宝山购物中心吃点东西。短暂的休息过后，傍晚就到心斋桥准备搭水上观光船。大阪的市区内有多条的运河，观光船的种类也很多。最热门的就属道顿窟水上观光船。在导游的解说下，
从道顿窟川欣赏桥梁和散步道的大阪南区的热闹景象。行程最后一天主要安排在梅田区。早上先到 Big Camera 采购一番，中午在一家类似台湾自助餐的食堂。我可以拿生鱼片吗？菜色就像是一般日本人家的家常菜。梅田蓝天大楼是世界首座将顶层连接在一起的超高层建筑。不同于其他的景观大楼，我觉得登顶的过程是很有趣的，感觉上就像要登上火箭探索太空。从距离地面173公尺的顶楼开放型展望台眺望大阪街景，可以一边享受空中漫步，一边欣赏壮阔的全景。根据不可靠消息来源，建筑设计师一直有个宇宙梦想，整栋建筑就是宇宙飞船的停泊基地，圆顶是宇宙飞船的停机坪。梅田大厦27楼有一座卷谷信二天空美术馆，入口处的祝飞龙不二法门画作是以红色呈现富士山，和大家印象中的蓝色富士山有很大的差别，视觉的冲击是非常大的。美术馆分为蓝色和红色的展区，蓝色展区是以西洋风为主的展区，红色展区则是以东洋文化为主题。由于这次在大阪的旅行中，分别使用了周游1日券和2日券，所以我也把去过的景点和费用列了出来。基本上只要安排好行程，绝对是会值回票价的。更重要的一点，使用周游券还能节省排队购票的时间。对于难得出国的宝贵时间，这能让整个旅程更加顺畅。